科技哦，未来的一些新方向。那我今天呢，主要是针对工业上的物联网啊，会用到的智能控制器来跟大家做一个产品的分享啊。首先，有一些新朋友还不认识我们阳威数控，我们阳威数控是威强电机下面的一个子公司啊，专门是负责工厂比较一些先进的自动化整合，包含机器人啊、机器视觉，还有物联网 IoT 的这个机电整合的部分啊，这是我们的技术核心。那阳威数控是成立在2012年，那我们的团队是来自于台湾工研院啊，那我们已经在这个CNC 控制领域已经有20几年的经验啊，跟技术的这个传承。那我们主要面向的是CNC 的控制器，还有机器人的控制器为技术核心啊。那里面呢，包含了智能控制器有6轴、4轴机器人的控制器。那4轴包含 SCADA、Delta、Duo 啊等等的这些机器人的控制器都有啊。那我们也提供8轴的这个泛用型的控制器，以及专用的图标控制器，这些都属于控制软体。那在硬体的部分呢，我们有过去有提供脉冲型的这个运动控制平台。那最近大家都蛮流行的这个EtherCAT的部分，我们也有提供。那还有物联网应用到一些还有模块这个部分，我们也有。另外，我们的产品还有整只的机器手臂啊，多关节型的，还有移动平台 AGV 啊，无轨式的这个 AGV 车，还有斜坡减速机，以及整机的这个机器手臂的设计跟量产技术的技术理论。另外，在系统整合智能系统这边，我们有这个智能相机啊，还有这个云端采集的这个 GNR 技术。好，这是我们阳威数控的一个简单的介绍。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工业物联网最近常提到这个 OPC-UA 这样的通讯协议，那它主要是用在哪里？然后它的特色是什么？首先，我们一个智能工厂里面，它的资讯会分很多层啊，包含有设备层，就是感测器层、网路层以及应用层啊，在整个工厂里面会面向这些不同的资讯、不同的应用、不同的接口、不同的通讯界面。那这些呢，都是工厂在推行这个物联网的时候会面临的问题。所以呢，这个国外呢，他们又提出了这个有一个协会叫 OPC Connection， 他们提出了 OPC-UA 这样的一个通讯协议，把很多层的这个通讯呢，然后定义串接起来啊，做一个大力统的这样的定义，这样呢就不会出现机器跟机器之间在相连的时候会遇到的问题，或者是机器跟不同层的资料在做传递的时候会遇到的问题。那它这里面呢 ，OPC-UA 涵盖了实时的数据，还有历史的数据，以及警报、事件跟安全协议。这个4个部分呢，是它的基柱啊。那这些定义啊，统一之后呢，它就提供了很多 OPC-UA 的一些服务啊，服务层的部分来提供给大家来做使用，能够模化啊，让大家快速的能够利用。所以呢 ，OPC-UA 为什么会这几年不管是中国
德国，还有美国那边都大家都在提这个协议，因为它提供了这八个好处。第一个好处就是，它适用于不管是 ARM 的系统，或者是英特尔的这种 X86 的系统，它都支援。再来就是这个支援云端平台的架构，还有嵌入式的系统。同时呢，它也满足了讯息的安全，还有过去一些 TCP/IP 的这种传统的通讯协议，它也满足。所以它不只是跟旧设备可以串起来，针对新设备这边也提供了一个大一统的这个通讯协议。另外呢，它的好处就是提供很多建模模型，让大家快速的使用。那另外的好处是这个独立性，不管你今天用的设备是西门子的、三菱的，是 TLC 还是 PC6，跟厂商设备有关，大家都可以串在一起，从工厂端的设备，到控制器，或者是 SCADA、MES，上串，还有设备跟设备之间，控制器跟控制器之间，的这个协议也是通的，设备取得的资料会往云端传，这边的通讯协议它也是通的，所以这些不同层之间的资料交换传递，它都具备了这个共通的这个协议。另外，它好处就是直插即有，那提供很多工具的软体来做扩展。然后它满足那个网络的这个标准的协议，因为有这些八个好处，所以在这个工厂里面的这个资讯化 IT 跟 OT 的整合的过程当中，杨文书帮我们提出相对应的 OPC 的产品来给客户们使用。那在控制器内部呢？其实大家讲的是 Ethernet，就是针对设备里面的控制器层，过去有单晶片，有 PLC，那一直到现在，因为要因应智能设备的需求，大家也往这个 Ethernet 发展。那什么是 Ethernet？其实 Ethernet 它是从 Ethernet 过去的这个协议演变进化过来的，那它的优势呢，最主要就是实时性跟同步性，它可以确保资料能在一 microsecond 做到即时性的传递，而且呢，它同步性非常的高。那Ethernet 跟 Ethernet 之间的差异呢？第一个，它的数据链层不一样，第二个就是它提供实时性的这个传输。那它 PAN 跟 PAN 的差异呢？就是它兼容了 PAN Open 的这个协议，然后突破了中高层程度的比以前的中高层要多。一次性的封包是比较强，那可能带的资料会比较多，那另外的就是它可以一次传很多的资料。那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现在的工厂里面要采用这个智能控制器？那过去人工低的时候呢，才建生产可以用人工或者是半自动化设备，半自动化设备呢，可能是用单晶片就可以达成，或者是再进阶一点 PLC 可以达成。可是随着时代的进步，人工成本上升，人工多耗症，包含后续的培训等等的这些问题，所以老板们不得不要往智能设备的升级。那智能设备是什么？
其实就是在传统的这个控制器里面呢，增加了智能层跟这个机联网的部分、物联网的部分，把这两个部分整合到原本的这个控制架构里面，就会变成智能控制器。那什么系统可以达到这个？那就是 PC 的系统，PC 对的系统配合，满足这一块的这个需求。那我们两位主控，应该有提过，从过去二十几年的历史，我们从插卡式的，从插卡式的走卡，一直引进到 EtherCAT 系列的产品都有。插卡是包含这个 SN 插卡，它是要插在这个 IPC 电脑里面。那随着因为你插卡的过程当中会有认得到卡的问题，因为那个金手指跟 PCIe 的这个结合容易因为环境的抖动或者是这个潮湿水汽等等影响。这个电镀层的这个氧化，最常卡会走卡会被认不到，所以会有认不到卡的问题。所以我们杨威数控提出一个解决方案，就是把 IPC 走卡、IO 板、伺服转接板这些整合成一片板子，来解决这个认不到卡的问题，还有解决可靠度的问题。同时呢，也让厂商节省了配线跟安装的这个成本，所以它的 CP 值非常的高，包含有 MDH 1000、1500，那1000呢，它是有八个轴控，可以做八个轴的控制，其中有四个轴是可以回收这个编码器的讯号，以后的讯号。那1500呢是可以回收八个以后的讯号，做位置控制、闭合物的控制，这是两个最主要的差异。可是1000跟1500的 CPU 是固定的，不可以换，不可以更换。所以当有客户要做视觉比较复杂的运算的时候，常常会反映 CPU 的速度不够。所以呢，我们就再推出了1800。NDH 1800的 CPU 是可以换 i3、i5、i7 等级的这个 CPU 是可以做任意的这个更换，同时它内存也提升到 16G， 这是这个1800的这个特色。同时这上面呢也带了全格一体的 16i、16o 的 IO 品，它具有这个光耦合器的这个护功能。那前面的这些都是属于快充讯号的这个马达使用的。那如果今天选用的电机的这个驱动器是属于 EtherCAT， 那我们就会提供这个 EtherNDH 2000的部分给客户。那这个 NDH 2000它有三个等级。低阶、中阶、高阶，三个等级，等一下会再进一步的来介绍。NDH 1000刚刚也提到，它就是把刚刚的 IPC 运动控制卡，就是俗称的头卡，还有伺服转接板、IO 板、IO 转接板，整合成一张板子。那它提供了 16i、16o 的这个界面，让客户做快速控制。那同时它可以接八个轴，接八个轴。那它有 USB 的这个串口接口，让客户可以接 USB 相机，接网路口可以接这个为电脑或是做机的网用。还有 VGA 输出以及RS485可以去做 L 的扩充。另外在机器内部里面
你已经现在有扩展潮，可以去接一些 MBA 卡，或是恐怖卡，来做那个恐怖卡不足的时候的扩展。所以整个系统呢，它具有抗震动、体积小、省配件、省成本，还有可靠度高的这些优点。非常适合客户来做这个设备的控制器的一个升级，从过去的这个 PLC 升级成 PC base， 而且我们 PC base 还具有可以跟视觉跟机械化整合的一个功能，所以完全满足这个智能工厂设备提升的这样的一个需求。那刚刚有提到 MBH 1800里面呢，主要就是会一张这个 TOBH810 的这个主机板，那它的 CPU 是可以换 i3 i5 i7 不同等级的这个 CPU、那还有一张轴卡，就是这个 SRM 这张轴卡，它里面标准是有四轴输出可以使用，如果不够的话，有一个扩展槽，可以在扩充四个轴来做使用。那一样提供全格的 IO， I 点跟 O 点的给客户使用，所以它非常适合用在环境这个它体积小，像 AGV 小车，它的体积空间小，那就蛮适合用这个 MBH 1800。因为它的 CPU 可换，所以它可以做复杂的视觉的运算，所以呢，作用在 AGV 车里面，它也可以当这个服务型机器人，像人形的这种服务型机器人，它常常要做比较复杂的 AI 的这个视觉运算，那采用这个 MBH 1800会非常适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MBH2000EK 的这个部分，它结合了 OPC UO 的功能，它可以跟设备设备之间做讯息的传输，是用 OPC UO。 那设备自己控制层呢，它采用的是 EK 的，所以两种协议的这个平台 MBH2000 这个平台它都同时具备，既可以做设备自己的运算控制，也可以做到机联网的这个通讯连接。所以它是一个纯管理化的运算控制平台，也可以当作是一个物联网的各个一个这个数据传输的一个平台。那 MBH 1000有分三个等级，第一个等级是比较低阶的，它采用的 CPU 运算能力比较弱一点，它可以控制到八个站。所谓的八个站，一个马达叫一个站，一张 PLC 卡叫一个站，所以就看设备要几个，还有点要几个站来做站数的这个判别。那这三台里面都没有头卡，没有实体的这个运动控制卡，它的运动控制是采用软体的方式来实现。那中阶等级的它可以控制到32个站，高阶的呢可以到64个站。除了控制轴数是一个考量，再来是运算能力。就是你这台控制器，因为我们是希望可以整合视觉的运算，那所以你处理复杂的影像处理的时候，就要选用 GPU 比较高级的这个系统。那它提供的这个 IO 都是属于全格离型的这个 IO。那在工厂里面，除了运动控制之外，
还有很多的 IO 讯息啊，要做接收，所以我们提供了一系列这个 IO 模块来给客户做选择啊，也包含 TP-EN08 它的通讯协议是 MODAS 啊，的通讯协议，那它是有8i8o 的这个 IO 点。那 TP-EN16 是 16i16o 的这个 IO 点，那 TP-EN32 还有两款，一款是 Ethernet， 一款是 Ethernet， 它走的通讯协议啊，就是一个是 Ethernet 的通讯协议，一个是一样是 Modbus 的这个通讯协议。刚刚介绍的都是硬件的部分，那控制器还有属于软件的部分，啊，包含专用型机器人用的控制软件，以及通用型的控制软件，还有这个比较专用的控制软件。所以，我们面向的其实两个最终面向是在软体这一方面提供客户一个个性化的一个需求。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次最主要强力推出的这一款 IDE-X8 视觉比较控制器，这是我们今年主推的一个产品。它具有什么优势呢？它就是把过去的智能控制结合机器视觉，再结合机联网，把三个整合在一起，而且硬体跟软体同时帮客户处理好，这样可以面向就是帮客户快速解决智能呼叫会面临的所有问题，不管是硬体的问题还是软体的问题。软体又分这个机器视觉跟机联网的部分，能够帮他做出。这样有什么好处？对业务而言，是客户能快速满足他的需求。那对客户而言，就是他的开发市场可以出口。所以他包含了视觉模块，包含了不管是这个机构是三折的，还是双外折的，还是四折五折的，它都可以做控制。还有机器视觉做自动变形的校正，还有视觉里面可以提供多组工件快速校准的功能。那它也可以视觉一维码、二维码，还有只有 2D 图档导入之后，就可以快速生成那个图标的路径，人员的加密跟嵌房的这些设置，一个一个来看一下。这个智能视觉的部分我们提供了自动变形的架构，因为你用各家厂牌的相机在照照片的时候都遇到一下变形。那我提供了帮你把这个变形做修正。第二个就是当你要涂很多笔，同一个空间要涂很多笔，我们帮你做这个矩阵阵列的这个复制，快速的复制。另外，当你物体开放的时候有弯有偏，可以透过视觉帮你做角度的修正。当你有时候涂胶是一次放很多的东西进，它不是一个一个排好，有点像这样散乱，没关系，视觉还是可以处理。我们视觉可以针对工件、工单上面的一维码、二维码的辨识。那我们的视觉可以做这个辅助调整，这个预设十字码口。你把它移到这个你想要涂标的位置，点一下，它整个镜头就快速移动过，
方便又快速，这个交给我的设定。好，刚刚有提到我们的这一套控制系统，不管是资源的三轴，所谓三轴就是S 轴、Y 轴、E 轴等这三个轴。那双 Y 轴就是用我们的 Y 一进一出这样的一个平台的双 Y 轴。四轴呢是在 E 轴上面对方的旋转轴，做到这个旋转物体复杂群的这个涂胶，甚至呢还有在平台上会装一个旋转球，那就达到五轴。那目前这一款五轴，台湾有一个叫比较科技的公司，他们目前跟我们合作，那这样的控制器，主要是给 Apple 的手机去做涂胶使用。另外，我们的这套控制系统叠加的只有胶质整个一个范围，让我们控制系统会针对一个范围，因为我的胶是属于 AB 胶，要那个去混合的。那这两种胶的这个供应比例，我们都可以去做调整。还有谁先出胶，谁后出胶，这样的比例可以调整。那这两个半步机也是靠来做控制，所以它就占用了我们的手。那另外客户他是还有 SYE 跟一进一出这样的五轴，他将两个半步七个轴这样的一个控制系统，刚好八个轴他都可以使用。因为我们还提供客户一个很棒的功能，因为他们常常面临这个涂胶的这个针呢，在装的时候装偏了、装歪了，那原本胶的这个点位就失效，不能用，所以我们帮他做一个这个对针控制，在平台上面，加一个这个对针的机构，红外线的这个机构。那就可以快速找到针的位置做补偿，所以原本焦点的这个路径都可以很精准的再重复使用。那底胶里面会面临的工艺参数，我们都帮它想好，包含加工速度的设定、加工次数循环次数的这个设定。还有安全高度、停放位置跟拉丝的功能。为什么要拉丝？因为胶吸起来之后会有细细的丝，不会断，所以你必须有一个往回拉的这个动作，让它做这个拉丝的动作，才不会让整块板子都是脏兮兮的，根本不行。那这些都是必须要这个。实务经验才有办法去帮客户解决这些问题。还有各家的 IO 点的这个设定也不一样，就能提供灵活而且方便的这个 IO 图表给客户自行设定。还有清胶胶水用久，然后内部空气会有这个硬化。固化的问题，所以必须要有一个精准胶头这个精准的控制。那提供两种数据机联网的通讯协议，包含 OCUL 跟 TCP/IP。也提供两种这一台平台具有 OCUL server 跟 client 的两种功能，然后同时具备。那我们刚才也提到，这台功能还可以去，直接读取客户的 2D 图档进来，然后自动生成 2D 图档的轨迹。那我们
指令方式也非常的简单啊。你选择你今天要做的动作是点，还是直线，还是椭圆，椭圆弧啊？设定完之后，告诉他点的位置，是要你点的位置啊，这样就指令就设定好。对对，这个现场人员的操作非常的容易。我们还提供一些加密机制，让做设备的厂商得到充分的保护，就是把设备卖给我们的终端客户，一个月、两个月不付款，可能时间到可以把它拉住，那还有办法启动。那还有人员加密的这个机制，一天只超过这台设备，我们都可以做一个管控设定。就是当产品有问题的时候，可以去追溯到这些操作，然后整个时间点使用的这个管理上的一个安排。那除了我们提供的标准这些功能，当客户还不够的时候，我们有提供二次开发，让客户可以针对人机界面或是一些功能自己再去做。设定，可以达到人家客户有不同的需求，客制化需求。同时，我们的 IO 逻辑是使用 GM 的方式来做编程，非常的简单，而且可以针对不同架构这个 IO 设定来做不同的定义。好，以上是我们网络触碰。针对今天所推出的这个智能化控制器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谢谢。